北极熊究竟有多可怕？独角鲸的杀伤力到底有多恐怖？你见过全身雪白的北极狼吗？你知道真正的北极之王究竟是谁吗？北极位于地球的最北端，这里环境恶劣，气候寒冷，冬季的最低气温可低至-68度。这里与南极一样，拥有极昼和极夜现象。距离北极点越近的地方，这种现象也就越明显。每年一到了11月23日之后，这里将会有接近半年的时间是完全看不到太阳的，并且温度还会降低到-50度。此时的北极除了漆黑，还有寒冷刺骨的暴风雪在四处扫荡。但即便是环境这么恶劣的地方，仍有很多动物生活在这里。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给各位领导找出了生活在北极地区的10种动物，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极地物种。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第10个，北极狼。北极狼也叫白狼或者极地狼，这种狼原产于加拿大的高北极苔原地区，它属于一种体型中等的狼。北极狼的肩高可达80厘米，体长最长可达1.8米以上，体重可达100斤以上。虽然被称为白狼，但它们的皮毛颜色不只仅有白色，除了白色，偶尔还会有红色、灰色以及黑色的少数个体。北极狼的生存环境非常恶劣，这种地方除了寒冷，其实更可怕的就是荒凉。在靠近北极点的地区，一年中有长达5个多月的时间是完全没有太阳的，此时的温度会降低到-50多度。在这期间，食物资源会极度短缺，而北极狼为了生存，则必须在漆黑寒冷的环境下捕杀猎物。在野外，它们主要靠捕食麝牛和驯鹿为生，有时候找不到食物，它们也会攻击人类以及其他动物。据观察发现，北极狼并不惧怕人类，它们可能要比其他的狼更加危险。主要原因就是在它们的活动区域内，食物资源匮乏，所以在野外遇到的一切活物，它们都会尽可能的让对方成为自己的食物。它们与大多数的狼一样，也是群居生活，一群通常由5到10只组成。狼群里同样也有严格的等级制度，在捕杀猎物的时候，它们也会采取最有效的攻击阵型，战斗力非常强悍。而第9个，北极狐。它可能是世界上颜值最高的一种狐狸，漂亮的外观被人们誉为雪地精灵。北极狐也叫白狐，它分布于整个北极地区。这个物种的耐寒能力极强，只要气温没有低至-70度，它们就不会发抖。这个家伙通常看上去都胖乎乎的，这其实就是它们在秋天为自身积累的脂肪储备。气候温暖的时候多吃一些，才能够度过食物匮乏且漫长的冬季，并且厚厚的脂肪，另一方面也可以为自身提供更好的保暖效果。北极狐的体型不大，它的体长可达60厘米，体重也就在10几斤左右。体型虽然不大，但是这个小家伙却具备很强的迁徙能力。每年一到了冬季，北极狐就会离开自己的巢穴，迁徙到600公里以外的地方生活。到了第2年，气候逐渐变暖的时候，它们仍可以再次返回自己曾经生活过的地方。在野外，北极狐主要靠捕杀一些驴鼠、鱼类以及鸟蛋为食。有时候找不到食物，它们就会紧紧地跟在北极熊的身后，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吃北极熊剩下的食物。当然，这也是有一定的风险的。如果北极熊实在找不到食物，也会回头将北极狐吃掉。好，第8个，厚嘴海鸭。这是一种远看上去与企鹅很像的一种海鸟，由于它与企鹅一样都拥有一个白色的肚子，并且这种厚嘴海鸭也能够像企鹅那样下潜到海水中游泳，外观看上去与企鹅也有些接近，所以这种鸟被誉为北极的企鹅。当然我们都知道北极是没有企鹅的，这个家伙其实属于海雀科的一种鸟类。厚嘴海鸭的体长可达40多厘米，它们一生中的大部分时间都在海上度过，主要靠捕食海里的一些鱼类为生。这种鸟的翅膀较短，因此拍动起来的速度很快，这种短小的翅膀可以帮助它们在水中实现快速游泳，它们的潜水能力很强。厚嘴海鸭一头扎进水下，最深可以下潜到水下150米的深度寻找食物，一次潜水的时间最长可达4分钟。由于长期居住在海边，因此这种厚嘴海鸭从出生起就需要练习这项潜水技能。厚嘴海鸭的巢穴通常都住在面临大海的悬崖峭壁上，因此它们也会将自己的鸟蛋产在这种地方。刚出生的厚嘴海鸭不等羽毛丰满的时候，就需要冒着生命危险从几十米高的悬崖上往大海里跳，目的就是为了练就潜水的技能，同样也是生存的技能。第7个，独角鲸。你敢相信吗？这个物种前端的那根长角，曾经的价格是同等重量黄金的10倍。在16世纪最贵的时候，一根独角鲸的角就可以买下一座城堡。这个物种其实是一种生活在北冰洋海域的一种齿鲸，它前端那根长达2米多的长角，实际上是它的一颗牙齿。这颗牙齿从它的上颌处穿过嘴唇，形成螺旋状。由于长得类似于角一样，所以被称为独角鲸。它的这颗长牙除了可以用来打斗，更重要的就是为了彰显它们自身在同类中的地位。牙齿越长，地位也就越高。独角鲸也叫一角鲸，
明，它们的体型与白鲸差不多，抛开长牙之后的体长最长可达5.5米，体重最重可达1.6吨。这个物种通常也是群体活动，在海中它们主要靠捕食比目鱼、北极鳕鱼以及其他的一些鱼类为食。在野外，它们的平均寿命为50岁。其实它们的寿命可以更长，但是由于它们需要呼吸空气，因此每年一到了深秋之后，北极水域表面开始结冰之前，它们如果没有找到开阔的水域，就会被厚厚的冰层阻挡在海水下。如果冰层太厚，它们没有能力将冰层破开，就会活活被憋死在水中。好，第6个，白鲸。毫无疑问，白鲸绝对是世界上最可爱的动物之一，同样也是世界上最聪明的动物之一。我们很多人与白鲸的第一次碰面，多数都是在海洋馆，但实际上北极才是它们真正的家园。世界上绝大多数的白鲸都生活在欧洲和加拿大以北的北极和亚北极海域中。与海洋馆里的不同，在这里它们是群居动物，通常会有多达上百头白鲸在一起活动。在野外，它们主要靠捕食一些小型鱼类为食。由于白鲸的牙齿既不大也不锋利，因此它在进食的时候只能依靠吸力将食物吸进嘴中，然后整个吞下。如果吃一些较大的鱼类，就有可能被卡在喉咙里。对了，再有就是白鲸具有很强的声音模仿能力，这个家伙能够向外发出多达几百种不同的声音，比如猛兽的叫声、牛叫声、猪叫声、鸟叫声，甚至人叫声，它都可以模仿得惟妙惟肖。也正是因此，白鲸也被人们称之为海洋中的金丝雀。第5个，公头鲸。它是人类已知世界上嘴巴最大的动物。公头鲸的嘴巴占身体长度的1/3，它的嘴巴长度可达5米，高4米，宽2.5米，但是它的舌头就重达将近1吨，这使得它要比世界上体型最大的动物蓝鲸的嘴巴还要大。不仅如此，公头鲸还有可能是世界上寿命最长的哺乳动物。据估计，它们的寿命最长可达200多年。这个物种是一生都生活在北极和亚北极这种寒冷水域的一种鲸鱼。它们的体长可达21米，体重可达100吨以上，但是它们的脂肪就厚达半米，这几乎是所有动物中最厚的脂肪了。超厚的脂肪可以帮助公头鲸适应极地水域的寒冷。这个大家伙拥有一个巨大的三角形头骨，这种头骨构造可以帮助公头鲸能够轻易的破开北极的冰层，浮到海面上呼吸。公头鲸与其他的大型鲸类一样，也是一种大型滤食性动物。在北极，它们主要靠捕食磷虾和一些浮游生物为食。一头成年的公头鲸在1天之内就需要吃掉大约1.8吨左右的食物。第4个，海象。对比北极地区的其他动物，海象这个物种貌似并没有太突出，但实际上你知道吗？海象是北极浮冰上体型最大的动物之一。顾名思义，它之所以被称为海象，意思就是海中的大象。一头成年海象的体长最长可达4.5米，体重最重可达3吨。它嘴里那2根獠牙的长度最长接近1米，主要作用就是用来打斗以及彰显自身的地位。海象的大部分时间都是趴在浮冰上睡觉和休息，只有到了饥饿的时候才会下潜到海里觅食。在水中，它们主要以一些底栖动物为食，尤其是蛤蜊，它们经常会下潜到一些较浅的海底搜寻蛤蜊。在觅食期间，海象可以利用嘴巴向海底喷射水流，目的就是为了清理附着在蛤蜊身上的泥土，然后用嘴唇将蛤蜊夹起来，轻轻一吸就能够吸出蛤蜊的肉。吃蛤蜊的技术那家伙是相当厉害。在北极地区，由于其体型庞大，并且拥有长达1米的獠牙，因此很少有动物可以威胁到海象。虽然北极熊有能力捕杀海象，但大多数都是捕杀的海象幼崽。北极熊一般情况下并不会选择成年的海象下手。北极熊如果在与海象的打斗过程中不慎落水，那么海象就有可能利用獠牙将北极熊杀死。真正能威胁到海象的只有虎鲸。好，第3个，麝牛。麝牛也叫麝香牛，它是生活在地球最北部的一种有蹄类动物。这种牛每当到了发情期，身上就会向外散发出强烈的麝香味，因此它才被称为麝香牛。麝牛原产于荒凉的北极地区，它们通常都活动在北极的苔原地区。在这种地方，只有在夏季的时候地面才会有植物，一旦到了冬季，这里就会变成极度荒凉且寒冷的不毛之地。生活在这种地方的绝大多数动物都会在冬季来临之前远走他乡，寻找温度适宜的地方过冬。但是这种麝牛则会选择继续留在这里。冬季的苔原地区长时间被冰雪所覆盖，麝牛为了填饱肚子，只能利用自己的蹄子刨开积雪，然后去吃一些干草和一些苔藓类果腹。它们之所以不用通过大批量的迁徙去躲避北极的冬季，主要就是出自它们自身极强的御寒能力。麝牛身上的皮毛非常厚，并且具有很好的保暖效果，它可以抵御北极零下50度的气温，即便是夹杂着暴风雪，它们也感觉不到任何的寒冷，非常抗冻。但有一点就是特别怕热。在野外，它的天敌主要就是北极狼以及北极熊，特别是北极狼。据研究发现，麝牛死亡率的1半都是受北极狼的影响。第2个，驴鼠。
它是人类已知世界上繁殖能力最强的动物。旅鼠的外形非常可爱，它们体型不大，体长最长也就在18厘米左右。这个小家伙常年居住在北极地区，通常都活动在北极的台原地区。这个物种一年的大部分时间都可以进行繁殖，并且繁殖能力极强。你可能很难相信，一只雌性旅鼠在1年之内就能向下繁衍上万只后代。它们1年能生7到8胎，一次就可以生下12只幼崽，并且这些幼崽仅需20多天就可以达到性成熟，而且它们仍可以继续生育。如果一直推算下去，不到第4代，它们就可以繁衍到上万只。虽然繁殖能力极强，但是旅鼠的寿命却很短。一般情况下，绝大多数的旅鼠的寿命都活不过1年，主要就是气候以及天敌原因。在北极地区，旅鼠是很多食肉动物的猎物，有时候即便是草食性动物驯鹿，也会时不时的用脚踩死一只旅鼠，然后吃掉。所以这个物种在一定意义上为北极的其他动物做出了很大的贡献。好，第一个，北极熊。毫无疑问，北极熊其实就是名副其实的北极之王。它是世界上体型最大的陆地食肉动物。一头成年的雄性北极熊的头体长度最长可达2.5米以上，体重最重可达1600斤，双腿站立起来的高度最高可达3米以上。它是一种超级肉食性动物。北极熊98.5%的食物都是由肉类组成。在北极地区，它们几乎可以捕杀一切陆地上的动物，即便是体型比自己还大的海象，北极熊也有能力将其干掉。除此之外，它还可以下潜到海水中捕杀猎豹，甚至白鲸，战斗力相当强悍。在北极，它是这里的顶级捕食者，除了人类和北极熊的同类，它们没有任何天敌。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土点个赞，谢谢。你见过比摩天大楼还要高的树吗？你知道在地球上存活了上千年的树有多大吗？在没有看到这些巨树之前，相信大多数人都认为地球上现存最大的生物就是蓝鲸了。其实确切点说，蓝鲸只能算是生物界现存最大的动物，还算不上是世界上现存最大的生物。最大的生物个体其实多数都是一些参天大树。这些大树由于生长在人烟稀少的深山老林里，所以长期以来一直没有遭到人类的破坏，才能够完好无损的存活至今。其中有一些大树的高度甚至都已经长到了50多层楼房那么高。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给各位领导找出来世界上最大的9种树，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生物界真正的巨无霸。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9个，代表桉。这是一种原产于澳大利亚东南部的一种特有树种，这种树的高度最高可以长到90多米高，它的树干最粗的部分直径最宽可达3米。这种树其实也属于桉树，但是它仅是桉树属的其中一个亚种，整个桉树属共有多达1000多个亚种，而这种代表桉则是其中的一种。这种树的作用与大多数的桉树一样，多数都被人类当作木材用来建房子以及家具，包括日常所用的纸，有很多都是出自这种桉树身上。人们之所以会选择利用这种桉树，主要就是出自它疯狂的生长速度。桉树是世界上生长速度最快的一种树，每年一到了气候适宜的时候，这种树的生长速度会非常快，仅需1天的时间，它就可以向上生长3厘米多，1个月就可以长出约1米左右，1年最快可以长高10米。也就是说，仅需短短的3到5年的时间，这种树就可以长得非常高大。人类即便是将其砍伐殆尽，用不了3、5年的时间，它依然能长成高达50多米的参天大树。第8个，巨云杉。巨云杉也叫北美云杉，这是一种原产于北美西部海岸的一种大型常绿针叶树。这种树最高可以长到将近100米，树干的直径可达5米，它的寿命很长。在美国的奥林匹克国家公园内，有一些巨云杉的树龄已经超过了700多年。这种树的生长速度极快，即便是已经高达30多米的成年巨云杉，它们每年仍能够继续向上增长1米以上的高度。这种树在当地的作用与上面的代表桉一样，多数都被当作一些建筑的木材使用，但是它要比其他的树木用途更加广泛。由于巨云杉拥有高强度的重量比和规则，并且它还具备非常出色的声音穿透力，可以当作声音导体，因此这种树除了被当作建筑木材使用，它还被广泛用于钢琴、竖琴、小提琴以及吉他等乐器的制造。世界上很多吉他的材料就是使用了这种巨型云杉制成的。除了乐器，这种树还可以用来制造帆船甚至飞机的翼梁。人类历史上第一架能够实现自由飞行并且可以操控的动力飞机，就是莱特兄弟制造的第一架有动力的飞机，名为飞行者1号的机身就是利用这种巨云杉制造的。不仅如此，二战前的很多飞机大多数都是用的这种材料。除了以上那些作用，其实这种巨云杉的作用还有很多。毫无疑问，除了高大，它还是一种非常有价值的木材树。好，第7个，花旗松。花旗松也就是北美的黄杉，这种树原产于北美地区，通常都生长在一些靠近海边的区域。在加拿大的温哥华岛的圣胡安谷内，生长着一棵名为红溪冷杉的巨型花旗松。如果按体积来计算，这棵树则是地球上已知最大的花旗松。
据估计，这棵树在地球上已经存活了大约1000多年。由于其位置隐秘，并且距离河流较近，因此满足了它长期生长的必要条件。这棵树的直径为4.2米，周长为9.8米，高度达到了73.8米。如果从体积上去计算，那么这棵树可能是地球上最大的一棵花旗松。其实除了这棵，世界上还有很多种花旗松要比它更高，但是整体体积并没有它大。这种树最高可以长到120多米，它们主要都生长在一些温和湿润的地区。花旗松的环境适应能力很强，它们可以承受44.3度的极端高温，也可以抵挡零下34度的极端低温。不同地区的花旗松的寿命也会有所不同。再有就是它们的用途，花旗松这种树的木材强度非常坚硬和耐用，因此它被广泛用于重型木质结构。像美国海军的复仇者级扫雷舰的船体采用的就是花旗松制成的。之所以会用木质材料打造战舰，是因为花旗松这种木质材料具有柔韧性、高强度以及重量轻等特点。这种材料所制造的战舰能够使船体承受附近的地雷爆炸，并使战舰具有低磁信号，隐蔽性更强。至今为止，这种木质战舰仍在很多地方被广泛使用。好，第6个，塔斯马尼亚蓝椒。塔斯马尼亚蓝椒也叫蓝桉，这是一种原产于澳大利亚东南部塔斯马尼亚岛的一种特有的常绿乔木。这种树的高度通常也就在50米左右，但是如果生长在一些相对适宜的环境下，它们的高度最高可以长到90到100米的高度。在澳大利亚塔斯马尼亚州内吉维斯顿附近长有一棵名为坚强的女孩的蓝桉，这棵树的体积为368立方米，树身高度达82.3米，树干直径为5.54米，周长则达到了19米，非常巨大。可惜的是，这棵大树于2019年2月在塔斯马尼亚丛林大火中被烧毁。在烧毁之前，它曾是澳大利亚体积第2大的树木。这种大树的木材质量较差，很少有人会利用蓝桉这种木材建造房屋。这种树广泛被人们用于提炼药物，无论是它的树皮还是树叶，都有一定的药用价值。第5个，王桉，它是杏仁桉的一个变种，之前也被称为澳洲杏仁桉。这种树原产于澳大利亚南部，通常都生长在一些年降雨量高达1200毫米的凉爽山区。现存最高的王桉树是一棵名为百夫长的树，这棵树位于塔斯马尼亚南部。截止到2018年，这棵树的高度达到了100米，直径为4.05米，周长超过了12米。不过它还不是这个物种里最大的，据测量记录，之前有些个别的王桉树的高度达到了130多米，有些甚至高达150多米。只不过这些更大的个体不知是何原因倒塌，或者有些在森林大火中被烧毁了。如今现存最大的名为百夫长的王桉树也在2019年2月中遭到了森林火灾的伤害。不过庆幸的是，它并没有被完全烧毁，大树的底部被火烧出了一个空洞，虽然受损较为严重，但仍存活于世。总之，这种树可能是世界上所有树种里最高的树。王桉树同桉树属的大多数树种一样，它的生长速度也非常快。在生长的前20年里，它的生长速度每年最快能增长超过2米，但是随着树龄的增长，它的年生长率也会逐渐减慢。好，第4个，西部红柏。西部红柏也叫北美乔柏以及红雪松，这种树原产于北美的太平洋西北部，在加拿大的环太平洋国家公园内生长着一棵名为奇瓦特巨人的巨型西部红雪松。这棵树于1988年被发现，如今它是加拿大境内最大的一棵树。这棵树的高度为56米左右，虽然不及以上的那些树高，但是它要比以上的那些树大得多。这棵树的树干直径超过了6米，需要12个成年人张开双臂才能将这棵巨树环抱一周。木材体积高达450立方米，所含的木材足以制作400多根木质电线杆，非常巨大。据估计，这棵树至少已经存活了上千年之久。其实不止这一棵树，所有的西部红柏普遍寿命都很长。其实它们的高度最高可以长到70多米高，树干直径最宽也可以长到7米长。这种树最特别的一点就在于它们的防腐能力。西部红柏的木材芳香且耐腐蚀，即便是被砍掉的西部红柏，它们仍能保持至少100年的时间而不会腐烂。然而这种防腐能力仅存在于较大的树木上，一些树苗或者较小的西部红柏则不会拥有这项防腐能力。第3个，贝壳杉。在新西兰的北地地区的一个森林里，长有一棵名为森林之神的巨型贝壳杉。据估计，这棵巨型贝壳杉的年龄至少能够达到1000多年。它是目前人类已知地球上最大的贝壳杉树，但不是最高的。这棵巨树的高度达45.2米，周长为13米，胸径接近5米，树冠的宽度达35米，整体体积高达516.7立方米。它的树干虽然并没有太高，但是树枝的跨度非常大，整体算下来体积非常巨大。这种树不但体型巨大，它还是一种非常古老的品种。据研究发现，贝壳杉最早出现在距今约5万多年前，甚至更早。之所以会有这种说法，是因为人们曾在新西兰北岛的泥炭沼泽中发现过被埋藏了长达5万多年的史前贝壳杉。由于被封闭在化学平衡的环境中，使得这种5万多年前的贝壳杉仍旧被保持得很完美，有些甚至都可以与新砍伐的相媲美。如果经过干燥处理，这种史前木材仍可以被制成家具使用。第2个，海岸红杉。海岸红杉也叫北美红杉，
这种树原产于美国加利福尼亚州海岸，通常都生长在气候相对湿润的环境下。这种树的高度最高可达115米以上，直径最长接近9米，但是树皮的厚度就可以达到25厘米以上。在美国的红木国家公园内，就长有一棵名为格勒根断层的巨型海洋红杉。这棵树的高度达到了95米，整体体积高达1194立方米，树干的直径为8.34米，周长则达到了惊人的26米，至少需要15个成年人手拉手才能将其环抱一周。这种树与贝壳杉一样，抗腐烂能力也很强。人类已知寿命最长的一棵海岸红杉的寿命，估计已经达到了惊人的2200多年。也就是说，有些巨型海岸红杉可能从汉朝开始就已经生长在这里了。它们之所以能在地球上生存这么多年，主要也是出自自身强悍的抗损伤能力。在它的原产地，这种树一般很少会遭到病虫的损害。树木自身已经发展出各种适应性，比如它的树皮不但厚实，并且非常耐火。一些小型的森林火灾通常并不会给海洋红杉带来太大的伤害，主要原因就是这种树的身上几乎不含易燃的沥青或者树脂，在一定程度上可以抵挡大火的焚烧。即便一些树枝或者某些部位被烧毁，它也能够很容易的长出新的树枝，甚至一整棵海洋红杉都被烧毁，新的树芽也会从它的根部重新发芽生长。其实在一定程度上，火灾实际上有利于这种大树的生长。之所以这样说，是因为火灾会导致海洋红杉周围的其他植物大量死亡，而这种树自身具备一定的抗火能力。等大火过后，其他植物被烧毁，海洋红杉的周围就会少很多与自己争夺养分的竞争植物。也就是说，火灾的范围越大，对海洋红杉来说越利于自身的生长。好，第一个，巨杉。世界上最大的一棵树生长在美国加利福尼亚州的红杉国家公园内，这棵树名为谢尔曼将军树，它通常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大的生物。谢尔曼将军树的高度达83.8米，底部最大直径达11.1米。早在2002年，它的体积就已经达到了1487立方米，周长则达到了31米，整体重量估计高达2800多吨，大约需要20个成年人手拉手才能环抱住这个巨树。据估计，如果用这棵树打造一个大木箱，那么这个大木箱大到足以装进一艘万吨级的远洋轮船。如果用来建造房屋，至少可以打造40栋全木质大别墅，非常巨大。据推测，这棵巨树的年龄可能已经超过了3500多年，而在3500年前，我们可能还处于新石器时代。而这棵名为谢尔曼将军的巨杉树很有可能在那时期就已经生长在这里了。这种树的历史可以追溯到大约1.5亿年前的侏罗纪时期。巨杉曾是侏罗纪时期的代表性植物，很久之前这种树曾遍布北半球，后来地球历经过冰川时期后，大片的巨杉被灭种，只有美国加利福尼亚州的一小片地方保留下来了少量的幸存者，因此这种巨杉十分稀有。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图点个赞，谢谢。你知道世界上战斗力最强的狗是谁吗？你以为藏獒在犬界真的能名列前茅吗？在大多数人的印象里，一提起战斗力最强的猛犬，多数人第一时间可能会想到比特犬。确实，这个品种的战斗力足够强悍，但是除了比特犬，其实还有很多种大型猛犬的战斗力也非常恐怖，有些猛犬的实力甚至都可以与凶猛的野兽相抗衡。今天这期视频，黑图给各位领导找出了世界上战斗力最强的8种猛犬，带各位领导一起了解一下这些凶猛的恶犬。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位列第8位的就是阿根廷杜高。杜高犬是阿根廷的一种大型獒犬，这种犬的肩高接近70厘米，体重可达90斤以上，咬合力更是高达400多斤。这个家伙浑身充满肌肉，看上去给人的压迫感极强，它的性情就犹如它的外表一样，相当凶猛。这种狗最初是人类为了狩猎野生动物才特意培育的一种狩猎犬。很久之前，在南美洲的一些农村地区，人类经常会遭到野猪和美洲狮的骚扰，当地人为了减少农业损失，便特意利用各种烈性猛犬相结合，才培育出的一种新品种。杜高犬的基因里包含了有西班牙斗犬、西班牙獒犬和世界上体型最大的大丹犬，以及凶狠好斗的斗牛犬和全狮犬。如果仔细观察的话，你会发现杜高犬与以上的那些犬都有一些相似之处。这几种犬无论是哪一种都是相当凶猛的，而杜高犬则结合了以上那些猛犬的各种优势，特别是耐力。杜高犬的耐力极强，这一点也让它成为了当地的一些竞技比赛中最受欢迎的品种。耐力强就代表可以持续的战斗，体力好的猛犬往往都会占据上风。第7个，巴西菲勒。菲勒犬与杜高犬一样，在很久之前都是一种狩猎犬，只不过不同的是，杜高犬针对的是野生动物，而菲勒犬针对的则是人类。
之所以这样说，是因为在18世纪时，巴西还盛行奴隶制的时候，一些农场主为了以防黑奴逃跑，就会饲养很多菲勒犬，用来看守黑奴。不仅如此，有时候即便是跑掉的黑奴，这种菲勒犬也可以利用自身超强的追踪能力，依靠气味找到，并且能够完好无损地将逃跑的黑奴抓回去。在黑奴的眼里，菲勒犬就像是一个监狱看守一样，在监视着他们的一举一动，非常吓人。这种狗的体型很大，它的身高通常都在75厘米以上，体重普遍也都在100斤以上。仅从外表就能看出这个家伙十分强壮有力，它可以轻易地扑倒一个成年人类。由于其体型巨大，并且拥有极强的攻击性，所以目前在世界上很多国家，这种狗都被列到禁养名单中。之所以这样做，并不是因为巴西菲勒不够忠诚，反而是因为它太过忠诚。这种狗的性情生性凶猛，攻击性极强，对待主人以及家人也极其忠诚。但是除了主人一家以外，一切靠近它身边的人或动物都有可能遭到它的攻击，非常可怕。第6个，南非獒犬。南非獒犬也就是非洲的獒犬，在距今约100多年前，这种狗曾经是一种与野生狮子周旋的一种大型护卫犬。注意，是周旋，它并没有能力干掉狮子，主要作用就是人类为了防备狮子以及非洲大陆的一些野生动物的侵袭而饲养的一种守卫犬。一只优秀的守卫犬必须具备勇猛的性格，这种狗胆子很大，并且非常凶猛，饲养能力也极强。南非獒犬的身高可达63厘米以上，体重最重可达160斤。这个物种虽然看上去笨重，但实际上它们奔跑起来非常灵活。南非獒犬同其他的一些大型猛犬一样，在世界上的很多国家都被禁止饲养，有些地方甚至直接将这种狗定义为一种极其危险的品种。它的危险之处其实也就是它的出色之处。南非獒犬具备很强的保护本能，它们会时刻守护以及保卫主人的安全。最突出的一点就在于它们极强的攻击性，这个家伙几乎很少会在战斗中退缩，无论对方的实力有多强大，南非獒犬也敢于对其发起攻击。至今为止，在世界上的某些地方，这种狗仍被当作斗犬饲养。第5个，库达犬。这是一种原产于巴基斯坦的一种大型猛犬，这种狗凶猛异常，身上具备非常强烈的攻击欲望。由于其生性凶狠好斗，所以在当地人们称这种犬为恶霸库达犬。这种狗的体型很大，一只成年的雄性库达犬的肩高最高可达1米以上，体重可达120斤以上。这种狗身材高大，肌肉发达，面部表情凶猛且犀利，看上去给人的压迫感极强。由于其凶猛好斗的性格，在当地几乎不会有人将这个大家伙当作家庭宠物饲养。因为库达犬除了凶狠好斗，它还非常不容易被驯服，主要就是因为这种狗是由多种烈性猛犬杂交而成，体内几乎绝大多数都是烈性猛犬的血统，攻击性极强。平常人家如果饲养这样一只恶犬，可能时不时的就要向外支付巨额的医药费，所以在当地养这种狗的人，多数都是利用库达犬去参加各种竞技比赛的。对于家养狗来说，库达犬似乎并不出色，但如果作为斗犬，库达犬在印度和巴基斯坦这些地区都是一种非常优秀的猛犬。好，第4个，卡斯罗犬。这种狗属于一种狗狠话不多的品种。卡斯罗犬虽然在体型上并没有纽波利顿犬大，但是它的灵活程度与凶猛程度要远胜于纽波利顿犬。卡斯罗犬的肩高可达70厘米，体重可达100斤以上。它长有一个巨大的头部，嘴部和头盖骨的牙齿是水平咬合的，一口下去，它可以施加高达500多斤的咬合力。要知道，这个家伙的祖先曾经是在古罗马决斗场上与狮子和老虎，甚至熊这种大型野兽厮杀的。古罗马人甚至还利用它们去狩猎野生狮子以及参加战斗。由此可见，卡斯罗这种猛犬的实力绝对足够强悍。之所以说这种猛犬狗狠话不多，是因为这个家伙一般情况下并不喜欢吼叫，看上去总是非常高冷。遇见其他的犬种，卡斯罗犬一般也不会主动对其发起攻击，对待陌生人类通常也不像其他的烈性犬那样吼叫，不过它也不会像一些宠物狗那样热情去讨好人类。总之，大部分时间里，卡斯罗犬都是一副非常高冷的状态。不过它们一旦被激怒或者做好攻击的准备时，那家伙绝对是相当恐怖的，因为卡斯罗一旦发起攻击，便是血战到底，不死不休，直到将对方彻底击败或者咬死才肯罢休，非常凶猛。第3个，土佐犬。这是一种原产于日本的一种大型竞技型斗犬，出于其凶猛好斗的性格，在日本这种狗被誉为东方斗犬之王。土佐犬的体型差异很大，日本本土的土佐犬的体重通常也就在120斤左右，而非日本本土的土佐犬的体重最重可达180斤，肩高可达82厘米。也就是说，在日本境内的土佐体型较小，而非日本境内的体型都偏大。这种狗的性情非常古怪，它们很少会像大多数的狗那样吼叫，绝大多数的时间里，它们都非常安静，几乎不会吼叫。这种习惯会使很多人对这种狗放下戒备的心理，觉得它并没有什么攻击性。但实际上，这种狗非常危险，它们在咬人或者对其他动物发起攻击的时候，都是毫无征兆的。土佐犬从来不会通过吼叫去恐吓对方，而是选择趁对方毫无防备的时候，猛地对其发起袭击，非常可怕。再有就是这种狗在训练的时候，
候，是绝对不能大声的呵斥它，甚至去打它。越是通过暴力的手段去对付它，它就越会对主人加深仇恨。所以在训练这种狗的时候，需要温和的语气和方式。简单点说，就是你怎么对待它，它就会怎么对待你，性情相当古怪。好，第二个，坎高犬。坎高犬也叫坎加尔牧羊犬，它是原产于土耳其的一种大型猛犬。这种狗身材高大，性情凶猛，并且战斗力极强。成年的坎高犬的身高最高可达1米以上，体重可达160斤。在土耳其，坎高犬等同于我们国家的大熊猫一样，被视为国宝，并且这种狗还是土耳其的1级保护动物，也是世界上唯一一种被视为国宝的犬种。这个家伙无论在战斗力上还是地位上，都要碾压世界上绝大多数的狗品种。真正的纯种坎高犬其实体型非常高大，并且极具震撼力。在很久之前，这种大型猛犬曾被用于看守家园以及牧羊，据说它有不战而退敌之功。在土耳其当地，谁的家里如果养这样一只狗，小偷或者其他的一些入侵者，只要看到坎高犬，多数都会望风而逃，不敢靠近。主要原因就是这种狗不但外表上吓人，它的力气还很大，特别是四肢的力量以及咬合力。坎高犬是目前人类已知世界上咬合力最强的犬，它一口下去可以相位施加670多斤的咬合力，这足以将人类的骨头压断。一些小偷如果被这个大家伙咬上一口，轻则残肢断臂，重则会有生命危险。毕竟谁也不敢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再有一点就是被这种狗咬到，你还不能像对待其他普通的狗那样去处理它，因为坎高犬在土耳其当地与土耳其公民拥有同等的生存权。再有这个物种之所以会拥有这么高的地位，主要也是靠自身非常强悍的打斗能力和出色的护卫能力。其实早在14世纪时，这种犬在当地就被当作军队的专用犬种，并且还作为军队的主力之一，跟随队伍南征北战，从事各种任务。他们的祖先大多数都是从战火中存活下来的。要知道，在冷兵器时代，上了战场的狗那是要置对方于死地的，凶猛程度可想而知。如今随着冷兵器时代的逐渐退场，这种凶猛的坎高犬则一直被用于从事各种竞技类比赛。虽然这项运动在世界上很多地方都遭到抵制，但是坎高犬身上那强悍凶猛的战斗力，如果只用它来看家护院的话，那在很多人看来属于是大材小用了。现如今，随着岁月的流失，很多纯种的坎高犬都散落在民间，与其他品种的狗进行杂交，慢慢的导致世界上几乎已经没有纯种的坎高犬了。现在能看到的大多数都属于杂交品种。好，第一位，比特犬。比特犬的全称为美国比特斗牛犬。这种狗是专为斗犬为目的而特意培育出来的一种拥有强大杀伤力的凶猛犬种。比特犬原产于美国，它是由塔斯夫犬和美国斗牛犬相杂交培育出来的。这种狗的体型不大，雄性比特犬的身高也就在50厘米左右，体重可达50斤以上。它属于一种体型中等的短毛犬，但是别看它体型不大，这家伙一旦干起架来，谁也拉不住。比特犬的性情非常暴躁易怒，在它的眼里，没有任何品种的狗是它的对手，即便是高大凶猛的坎高犬，比特犬也不会将它放在眼里。毫不夸张地说，比特犬敢于对任何品种的猛犬发起攻击。虽然不敢保证它有能力将所有的大型猛犬都击败，但是在打斗的过程中，比特犬绝对能使大多数的大型犬受到重创。之所以敢这样说，是因为比特犬这个家伙身上有一种特殊能力，它们在受伤的短时间内，身体感觉不到任何疼痛，并且可以持续战斗高达2个小时。这个家伙在战斗时，它的睾丸激素向外分泌的速度要比绝大多数的犬种都要快很多。高浓度的睾丸激素可以使它在受伤时不怕疼痛，并且还可以为自身增加超强的耐力，可以持续战斗。毫不夸张地说，这一点与开挂没什么两样。在战斗过程中，比特犬被咬一下，它不疼，但是它咬别人一下，无论是体型多大的狗都会感到疼痛。战斗时间越长，就会越疼。也正是因此，比特犬才能够成为斗犬之王。对了，再有一点就是这个家伙并不是永远都不会疼，它只有在战斗时睾丸激素分泌速度快的时候不怕疼痛，等战斗过后激素水平下降之后，它也会感到疼痛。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图点个赞，谢谢。